trời. Ba, 幸亏我在家呢。 我要是再发现的晚一点，川美人就没了。孩子，哎呀你说你怎么这么傻呀你啊！爸，对不起，我让你失望了。 我真的没有脸见人，我不想让你为难，我想一了百了。你们这不是要逼死我吗？这不是，爸，川美都这样了，您就别说这种话了。 你都不记得川美是怎么长大的吧？我妈死的时候，川美6岁，我12岁。在别人眼里，我俩是没妈的孩子。可我们俩自己知道，我们连爸都没有。晚上，那风吹得窗户直响，川美搂着我脖子哭，问我哥。 爸爸妈妈去哪儿了？我能怎么跟他说呀，爸？我跟他说，咱爸带着18罗汉上山采石头呢，南里北里送食材呢。川美他为什么学习不好？有谁管过他？有谁问过他？他吃什么？穿什么？他在学校里有没有受人欺负？你问过吗？你管过吗？你连家里没粮食的都不知道呀，爸。 是我这个当哥的，我管他吃，管他穿，管他学习，什么都是我管的。爸，那个时候我也才12岁啊，我也是个孩子呀，爸。啊！川美没考上大学，回家以后不吃不喝哭了2天，他那个难受劲我看不了呀，爸。 可你连家都没回过，是，我没办法了，我就想了这么个混蛋的办法。我知道我错了，爸，我知道我错了，我对不起你，我给你添麻烦了，我对不起王家，我对不起王秀玉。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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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样。 你把我送去监狱，你把我送去监狱，你打死我，爸，爸，你把我留去王家磕头认错，你给我断绝父子关系都行啊，爸。但是传媒这事儿，你帮也得帮，不帮也得帮啊，要不然传媒就没了，爸。哎。 怎么办啊？喂，哎，金志啊，怎么样啊？哥，我已经托人打听了，但不会这么快有结果。